大家好，今天冒着酷暑来到位于滨江森林公园2期的新晋网红打卡地一尺花园滨江公园店。第一次走进这里，就被老宅的古韵和咖啡香气所包围。一杯咖啡，一刻小憩，一个下午。隐匿在公园深处的一尺花园，原为拥有近100年历史的杨氏民宅，如今在咖香四溢中全面焕新。这里不仅有绚丽的自然风光，更融入了咖啡文化和传统的中式园林设计，仿佛是为我们量身定制的世外桃源。穿过月波塘，步入眼帘的是半亩荷花塘，遮天莲叶无穷碧，映日荷花别样红。正是此处，不远处一对新婚夫妻正在拍摄婚纱照。走进浩园，映入眼帘的便是一片富有山野趣味的树岛与绿地，就像走进一幅画、一首诗。这里有自然之美，有诗情画意之美，堤岛相连，山环水抱，各个景点相互映衬，春夏秋冬各不相同，一步一景，秀色可餐。浩园围绕园内保留的历史建筑杨氏民宅，量体裁衣打造了园中园，将历史风貌、文化元素、地域特色有机结合。栋栋白墙青瓦的民宅，小桥流水，一份世外桃源般的美好。沿着悠长的公园健身步道向前走，路边的芦苇高耸随风摇曳。不远处夕阳下，一个园丁正在用巨大的水泡浇灌植被。森林、荷塘、小桥流水，草地芦苇，微风习习，为这片城市绿洲增添了一份宁静。这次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关注我，一个逆境中奋力前行的中年张江南。